小刚刚是不是领证了吗？我打心眼里替他开心。这么多年一步一步走到今天，其实是特别不容易的。而且他的家人也不在这块儿，也就剩我们几个小伙伴了。那所以我今天打算给他买个大件，尽自己点心意。我也经常去他家嘛，知道他现在需要什么。姐，我来再买一个冰箱。行，老顾客了，一会儿上大库看看。咱这地方那个没有地方摆了，把空调都摆上了。行，一会儿那个上大库，正好我去挑一个。这个冰箱就是我用的那个冰箱，在这里面也算是最好的一个了，剩下的都相对来说更便宜一些。而且这个冰箱是变色的嘛，它这每个光线反的地方不一样，这面是全保鲜，这面是全冷冻，瞅着还高端大气。乐哥，你这干啥呀？就跟我楼里那个是一样的，这是在当地最好的冰箱了。我昨天不上你这来了吗？啊，来了，我转了一圈，瞅瞅，你这结婚了，我得那个送点东西嘛。有冰柜，但是我寻思给你买个冰箱，以后珊珊吃点水果啥的，包括以后怀孕了有孩子了，是吧？还能冻点，吃点保鲜的。你老整冰柜也不行。屋里别的东西吧，你这也没法弄，全自动洗衣机用不了，都夏天还行。可以。你没有上下水，冬天怎么整？我冬天前我这买一个半自动，冬天那把这个换一个，别的受用啊，绰绰有余。换个滚动洗衣机还得剩不少钱呢。啊，哪用这个？这谁呀？啊，我知道呀，这老北，老北啊，老北过来搭把手来。什么东西这么大个价？花尖呢要，那赔不动。这不给他买个冰箱？你啊，哎呦，慢点，往这把子在那边顶。来，靠远。多费劲。拿绳提着进来。冰箱吧。啊，来3头菜。慢点啊。够高吗？能够着吗？够不着好，太高了。凳子呢？瞧你谁呢？那你放啥吧？那个人说了，今天晚上别插电，明天再通电。然后这个东西通上电以后就别拔，要不你就别通电。这老拔老插。费电。不插不费电。不是那个那啥呀？放啥呀？那肉啥？比你这个省电。不是那个，我知道那电掣啥的。我再没事给你买点水果，给你放保鲜里。主要是底下那肉。这个是智能的啊，它是语音的，智能语音的，冷藏。对，是有码，可以直接扫码的。哦，这个从底到上，这面全是冷冻的，哦，这面全是保鲜，整个浪的一面保鲜一面冷冻。它到时候还叫唤，还说话，你看，这有电码。你过来来。正好啊，塞是吧？正好，哎呦我知道你那行，我不说了。你让我想起来那个《乡村爱情》里面长棍那个画面，是吧？棍儿挺长的，对，刘大姥姥系棍儿是吧？得了，我走了啊，回家了。忙啥的？晚上可得吃啊，吃饭。晚上再说吧啊，衣服脏了，回家洗衣服去吧。我给你洗吧，后头给你洗吧。得，我们也下个视频见了，拜拜。